大家好，今天非常荣幸受邀参加上海区块链开发者大会。我是来自英国 N-Chain 的高级研究员张伟。今天要给大家讲的内容是基于一篇刚刚发表的学术论文，名字翻译为安全、灵活、低成本，基于 BSV 区块链的证书管理新架构。这里的证书特指公钥证书，是由可信的证书机构签发的绑定身份和公钥的证书。讲座中提到的解决方案其实可以应用在很多证书以外的场景，希望大家结合自身碰到的案例，看看这个解决方案是否能帮你解决你们所碰到的问题。公钥架构中最大的一个挑战就是对失效证书的管理。一个公钥证书可以过期，可以被吊销，如何准确实时的把这个信息传递给用户是一个非常麻烦的问题。数据孤岛主要是由多个签发机构没有一个核心的中心化的数据访问点，导致用户需要访问不同的地方才能获得证书的有效性。第三个隐私问题主要出现在当用户访问某个网站需要检验该网站的公钥证书时，他不小心的就透露了自己访问网站的这个记录。扩容主要是出现在最新的一些区块链上的公钥架构，因为区块链本身有扩容问题，导致公钥架构也有一个扩容问题。所以左边是一系列的问题，右边是一系列的解决方案，但是这一系列的解决方案没有一个可以解决左边所有的问题。首先我想简单的介绍一下什么是比特币，我想在座的各位应该已经非常熟悉了。从数据结构来说，比特币是一条区块链，每个区块由一个区块头和众多交易组成。一个区块头由6部分组成，这里就不做介绍了。一笔交易可以说有输入有输出，这里我想提的是，这个输出是可以携带数据的，每一个输出都可以携带自己的数据。最重要的是，每一个输出只有2个状态，一个是已花，一个是未花，也就是这个输出要么是已经被消费掉了，要么还没有被消费掉。我们将会利用这一个特性来打造我们的解决方案。从另一个角度来说，其实比特币是一个分布式数据服务，提供数据完整性以及数据透明度。你们可能会觉得好像是这么一回事，但有什么用呢？在我们的解决方案中，我们是把比特币看成是一个面向中心化系统的增信增值服务。我们的解决方案是建立在一个去中心化系统上，为中心化公钥架构提供的一个证书管理服务。我们的解决方案利用了中心化系统的高效性，同时也有去中心化系统的数据完整性和数据透明度。接下来我想讲一下扩容问题，这里的扩容指的是生态环境整体的扩容，而不是指个别参与者的扩容，比方说矿工的扩容。在这个生态环境中，所有参与者大致可以分为2类，服务商和用户。服务商包括矿工，包括数据服务商、应用开发商等等。用户包括终端用户、数据服务商、应用开发商等等。举个例子，假设矿工可以处理1万笔交易每秒钟，但是区块链浏览器跟不上，那对于用户来说，这样的扩容没有任何意义。所以我们在做扩容的时候，一定要确保整个生态环境能跟上。扩容大致有2个衡量标准，一个是高交易速度，一个是低交易费率，2个都非常的重要。如果有高交易速度，费率很高，对于用户来说是很难接受的。讲了这么多，其实都是在说选择条件，选择什么样的去中心化区块链可以更好的为我们的中心化系统服务呢？在这里我们选择的是 BSV 区块链，原因如下。第一，高交易速度，主网轻松达到2000笔交易每秒。第二，低交易费率，平均每笔交易费率低于1美分。第三，数据友好，每笔交易可加载的数据大小几乎不受限制。
但最重要的是 BSV 区块链独有的矿工身份可识别。通过 Miner ID， 大家可以找到提供相应服务的矿工，并和他们签署商业合同。如有什么问题，可以问责。另外 ，BSV 区块链还提供了程序应用接口直通矿工，相当于是一个矿工和用户之间可定制的信息交流通道。最后这两个特点是 BSV 独有的，也是在我们解决方案中至关重要的，所以我们的解决方案是建立在 BSV 区块链上的。OK， 我们终于可以开始具体介绍一下我们的解决方案。首先我们说一下证书是如何签发的。大家在屏幕上看到的是一笔比特币交易，我们称之为签发交易。这笔交易有几个关注点。第一是这个电子签名，它来自于签发机构，大家可以通过签发机构的公钥来认出这一点。第二是这个签发交易的输出是由签发机构掌握的，在这一点上我们之后会展开说。第三，这个签发交易带有签发信息，这也是这笔比特币交易所加载的数据。这个数据的模板可以大家可以参考屏幕上所显示的范例。信息种类签发，签发人查理，签发对象爱丽丝，签发公钥 PKA， 公钥对应的算法 ECDSA， 备注中可以加入查理对爱丽丝进行身份验证的一个证据。这就是我们的签发交易，也就是证书是如何签发的。顺便说一下，这笔交易只需要 0.5 美分。接下来我们说一下证书是如何验证的。第一步，我们要取得证书交易 TXID1， 也就是刚刚提到的签发交易。第二步，我们要检查 TXID1 中的交易输出是否是未花状态，这一点非常重要。如果是未花状态，我们就说这个证书还是有效的。如果是已花状态，我们就说这个证书要么是过期了，要么是被吊销了。在这里我们就不会继续下一步的检查，如果是已花状态的话。如果是未花的状态的话，我们会进行第三步，提取 TXID1 中的电子签名，检查它是否有效，这也就是签发机构的电子签名。第四步，提取 TXID1 中的签发信息，并且验证签发信息是否和所想象的信息相符。比方说你看到的 PKA 是否真的就是 Alice 的 PKA。 所以这里最重要的一点是第二步，如果 TXID1 中的交易输出是未花的，那么这个证书就是有效的，如果是已花的，那么这个证书就是无效的。知道证书如何验证之后，大家可能可以猜到证书是如何撤销的。简单的说，就是消费签发交易的输出。刚才提到签发交易的输出是由签发机构掌控的，所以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签发机构的电子签名。在这个撤销交易中，我们也可以加入证书撤销信息。一个范例在屏幕上有显示，信息种类撤销，签发人查理，就是签发机构，撤销原因密钥泄露，备注被撤销的公钥是 PKA。在这里我们可以不加入 PKA， 是因为大家可以通过这个撤销交易找到签发交易，在签发交易中找到 PKA， 因此你可以知道是哪一个公钥被撤销了。大家可以看到，在刚刚的撤销交易中，撤销是由签发机构完成的，那是因为在签发交易的输出中，我们设置为只有签发机构可消费该输出。通过比特币脚本，我们其实可以实现各种撤销场景，比如说用户或签发机构均可撤销，
那么我们只需要在签发交易的输出中设置成用户或签发机构可消费。大家在屏幕的右边可以看到一个用户或签发机构均可撤销的比特币脚本。接下来我们讲一个非常有意思的概念，我们叫它原子验证。之前我们提到证书的有效性取决于相应的交易输出是否未花，但我们没有提到的是，交易输出是否未花这个问题需要由矿工来回答，而回答这个问题并不在矿工的日常工作范围内，很有可能是矿工提供的额外服务，所以需要另外收费。我们之前提到Miner ID 矿工身份可识别，大家可以通过 Miner ID 找到提供该服务的矿工，并和他们签署商业合同。即使是这样，矿工提供的答案并不能保证是正确的，因为不像交易输出已花是有默克证明的，交易输出未花是没有办法有任何证明的。所以这个问题的答案的准确性只能依赖于商业合同或者对矿工的信任。如果没办法信任矿工的话，那么最简单的方式就是花费该交易输出。如果花费成功，说明交易输出本身是未花的；如果花费失败，说明交易输出本身是已花的或是有问题的，从而说明这个证书是无效的。在反洗钱法中，我们知道，如果买家在购买商品超过一定金额的时候，必须提供身份验证，卖家必须取得买家的身份，比如买车子、买房子等等，你必须要提供身份证。我们可以把这个身份验证想象成是一个证书验证，如果证书是有效的，那么身份验证就是 OK 的。如果证书是无效的，那么身份验证就是不 OK 的。那么在这个情况下，如果买家是用比特币支付的话，那么这个买家只需要在这个交易中加入一个证书交易的输出。如果这个证书交易的输出是未花的，那么这个整体交易将会成功。如果这个证书交易的输出是已花的或者是无效的，那么这个整体交易将会失败。所以我们可以把支付与身份验证放在同一笔交易中同时完成。大家可以知道这样的方式会毁掉一个证书，也就是说每个证书只能被验证一次，验证一次之后，这个证书的交易输出就被花费掉了，所以就相当于是该证书也就无效了。所以说我们只能说这样子的方法只能应用于验证次数较少的应用场景。这里我没有说验证次数是1，是因为我们有一些弥补方法。比如说一个证书可以有多个输出，大家回想一下之前的签发证书只有一个输出，如果这个签发交易只有一个输出，如果这个签发交易有10个输出的话，那相当于说这个证书可以被原子验证10次。另外一个方法是在花费时生成新证书，这很有可能需要签发机构参与到这个交易中，这也并不是一个非常糟糕的事情，在某些应用场景中。OK， 这就是原子验证。一开始我们提到比特币在我们的解决方案中是一个面向中心化系统的增值增信服务。在这里我们用到的是比特币的不可变的特性，也就是历史记录无法被篡改。我们知道如果要篡改一个历史交易，我们需要重新做工，提供新的 proof of work 工作证明。在这个情况下，我们可以说计算上是不可行的，经济上也是不可行的。如果一个攻击者有这么强大的算力的话，他们如果用来篡改历史交易的话，可能得不偿失。我们可以利用这一点达到一个目前无法达到的一个安全特性，也就是
即使签发机构的密钥被泄露，历史记录也无法被篡改。在现有的模式下，如果签发机构的密钥被泄露，攻击者其实可以生成一个举个例子，1年前的证书。在这个情况下，外人是没有办法分辨这个1年前的证书是由签发机构发的，还是由这个攻击者刚刚生成的，所以整个历史将不值得信任。而在我们的情况下，由于比特币不可变的特性，我们的历史记录是没有办法被篡改的，即使攻击者有签发机构的密钥，他们如果要改，必须要改比特币交易。在这个情况下，经济上不可行，计算上也不可行。这是比特币给我们的这个证书管理系统带来的最大的安全特性。最后我们说一下我们这个解决方案的整体架构流程。这个架构流程由4方组成，第一方是 BSV 网络，由三角形来表示；第二方是签发中心，由这个圆柱体来表示；公钥持有者由这个绿色的方块来表示；证书验证者由紫色的圆圈来表示。我们有公钥持有者先发起证书申请，然后有签发中心提供证书签发、撤销和更新的服务。在这里，签发、撤销和更新都是通过比特币交易来形成。这些比特币交易将发送到 BSV 网络。在 BSV 网络中有一个实时确认的一个功能，通过 Merchant API 我们刚才提到的应用接口和 Miner ID 矿工身份识别可以做到实时确认。实时确认后，签发中心可以给这个公钥持有者发一个证书交易。相应的默克证明也可以在之后确认入块之后发送给公钥持有者，但这里的默克证明目前不是最重要的。接下来如果有证书验证者需要验证这个公钥持有者的公钥证书的话，那么这个公钥持有者将会发送证书交易给验证者，然后验证者将会询问 BSV 网络该交易输出是否是未花状态。BSV 网络也就是矿工会回复交易输出的状态。在这个情况下，我们也是默认有一个 Miner ID 和一个额外的服务提供给验证者。然后这个验证者如果确认该交易输出是未花的，那么就可以认可这个公钥证书是有效的。如果该交易输出是已花或者说是不是未花的，那么这个公钥证书就是无效的。这就是我们整体架构流程。刚才我没有提到的有一点是这个证书的更新，其实证书的更新就是撤销和签发的结合，先撤销后签发。我们知道撤销就是花费签发的交易输出，签发就是生成新的交易输出，所以更新其实就是一个交易花费之前的签发输出生成新的签发输出，撤销加签发。OK， 这就是我们整个解决方案的架构流程。OK， 最后我们总结一下，我们到底做了什么呢？其实我们在这里有2个系统，一个是证书管理系统，一个是 BSV 区块链。我们发现这2个系统其实有一些共通点，也就是这个阴影部分。然后呢，我们把这些共通点呢完全交给了 BSV 区块链去管。在这个情况下，我们的证书管理系统就显得特别的有效，因为整个阴影部分都被归到了 BSV 区块链。与此同时， BSV 区块链还给我们的证书管理系统带来了2大特性。第一个就是多功能撤销机制，之前提到的通过比特币脚本的灵活性，我们可以实现各种各样的证书撤销场景。第二个就是不可篡改历史记录，这也是 BSV 区块链自身的特性。通过这个特性，我们可以确保在我们的证书管理系统中，即使签发机构的密钥被泄露，历史也不会受到任何伤害。这么多的好处其实就起源于我们把证书的有效性和交易输出的状态挂钩了。其实交易输出的状态可以跟很多东西挂钩，比方说会员资格、
如果是会员，交易输出就是未花；如果不是会员，那么交易输出就不是未花。或者说是权限管理，如果有权限，那么交易输出就是未花；没有权限，交易输出就是已花。大家可以发挥自己的想象力，看看这样子的一个点子是否在你们的场景中解决你们碰到的问题。这就是我今天所有想讲的东西。如果有疑问，大家可以发邮件。谢谢大家，谢谢主办方，祝大家周末愉快，拜拜。